你们家 AWE 展会上的 AI 机器人，真的很颠覆我对你的印象了。不仅有满满的科技感，同时颜值在线，外观吸引人的 AI 机器人，更重要的是，这明明是大老田 cos 的假机器人，但是和语数科技家的真机器人互动起来也是毫无破绽。要不说你家做的空调性能强的没边，颜值也是和大老田一样，非常抗打。看来平时没少下功夫，把钻研技术升级上来，尤其省电这一点能让全部家庭省